多谢你带他们回来，不用再受心魔之苦。我少校离家，也曾自诩天命所归，可如今成了这副样子，连跟着我的兄弟都不得善终。这个与我已无用，你且收下吧。该回家了。听闻他死了，如此着实。听闻他如此。不出户知天下，不窥有夺天地之秀气，采日月之华精。察天地动静之机，探日月盈虚之命，但可成矣。天地万物皆炉鼎，唯有上品得我心。
阴阳生五行，五行运一性，一性病一桃花，一行立一乾坤。妙哉妙哉，世间真奇不过如此。内敛承担，外敛承担，天虚之妙。但吃药吃药，若论出身更不公平。啊，喝喝喝，小老弟今日弄点什么？老夫的手艺如何？哎，余生在此来生。
既来了，何不放下旧业？
你是人是鬼？这么多年，我日日为你诵经，可你还是要索我性命吗？你有岂会知我动手时是何等心痛？你既愿独为笑，我佛慈悲，便再超度你一回。Thank you.
Thank you.
你也如他们一般不知死活，大道岂能不成全？
我想要来取经。